嗨，我是贝卡，我现在人来到福井县，我从大阪坐电车过来，坐那个三大坝，然后大概2个小时的车程。你看这雪，有够冷，超冷。然后呢，我想说现在天色已经晚了，我想赶快去饭店 check in 之后去吃晚餐。下雪。这是车站外面，都是恐龙，那边也有。我刚刚出来福井车站之后，就有恐龙在外面，而且它好真哦，它还会动，好有声音。因为福井县呢，就是日本国内里头发现最多而且最完整的恐龙化石都在福井县，所以它要被称作是恐龙王国。被雪覆盖的恐龙是怎样？要来到冰河期了吗？好酷哦，很好玩哎，很酷。不过真的太冷，我要赶快去 check in 了。走，快走走走，去 check in 了。好冷哦。之前在北海道没有下雪，来福井下成这样。它这个路面电车。马路怎么走马路？第一次来福井县，然后搭这个路面电车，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好迷惘啊！OK，Anyway，总之呢，先过马路再说。沿路都是雪，都是水，拉行李有够难走的。OK，走到人行道就安心了。现在就是我今天要住的饭店，Hotel Fujita Fukui。哇，这个雪真的有够难走的，还好就是穿那个雨鞋。因为我没有雪鞋，没有那个雪地可以穿的鞋子。OK， 我到饭店了，我到饭店了。check in 在五楼。好狼狈哦。还蛮宽敞的，我觉得还蛮宽敞。你看我行李箱摆这样子做对比，还 OK 啦。嗯，很棒很棒。然后来看一下浴室，看一下，就小巧，精巧，但什么都有。衣柜就应该没什么好看的吧？衣柜。这边也是衣柜，然后啊，听说就是这间
Hotel Fujita Fukui 啊，是以前的，就是平成的天皇跟皇后殿下有住过的饭店，但他们一定是住最好的。耶、yeah, ，OK， 还蛮大的，我觉得很够。走，吃饭去。OK， 我现在一身轻，走去吃饭。挥手。我想说，有没有想说来福井啊？就是要吃福井的螃蟹，月前螃蟹最有名啊。But 我查了很多天，他都不给一个人预约。一个人是有错吗？真的是有够过分的，好难过。所以呢，我就决定去吃，就是福井他们的另外一个当地美食，叫做 Sauce Katsu。OK， 听说非常非常的有名。我朋友一直跟我推荐这间，我们总之就去吃吃看吧。到了，我要吃的店，这间欧洲生总本店。啊，大家都说这个超好吃。一间店，看一下美女，不动 set， 福井名物，看还有什么其他的，什么？福井名物，啊，它有 ladies set， 女生可以吃的这个 set， 饭比较少。然后它的卡汁是两片，普通的话这个是三片。OK， 我点这个就好了。还有副沙拉跟 miso 西鲁。啊，他说小孩子跟男士也可以点呢。OK， 就这个了。看到他，我直接放电视，还有家庭版哦。现在店里只有我一个人 ，Oh my god。这边有很多的 sign， 超多名人的签名。餐来了。嗯，它的确就是饭比较小，我的一个手掌大。哦，好香哦！它就是猪肉片，然后沾那个 Worcester sauce， 乌斯特酱啊。我们家叫做辣酱油，还有味噌汤、小菜跟沙拉。然后这个酱如果觉得不够味的话，可以自己再调。嗯，它的肉片不是很厚的那种，就是比较薄，然后连它那个旁边的那个骨。我的那个皮也是薄的那一种，看出来吗？嗯，然后整片加这个乌斯特酱，我也会很咸，我不会，我觉得很好吃。而且乌斯特酱有点酸味，我觉得超下饭的。哇，卖地瓜！这个在大阪都已经不常听到了耶。好好吃哦，欧洲轩。我觉得他不是说什么那种很高级啊或什么的料理，就是有点家庭感。就很像妈妈做的炸猪排，然后加辣酱油。而且听说啊，就是欧洲轩是创业100多年，
然后那个创始者老板啊，就是以前在德国吗？德国留学的时候，然后就是想要把这个乌斯特的酱汁，然后带来日本，所以才发明了这个薄片猪排，很好吃哎。就是回饭店休息啦。今天的影片虽然有点短，但就先到这边啦，拜。